我跟你们说啊，科学馆2楼这个石墩的人，我这也没怎么打，直接用咳嗽雷就行，就是用咳嗽声掩盖我们手雷拉环的声音，他就听不到我们掐雷。注意了，去世，兄弟们，楼下有人，这就有人，看到没有？这时候我们直接往前面走，前面这个窗口可以跳起来打他，注意，跳。What the fuck！ 注意，素材来了，所有人都被打开了，跳，再跳，2连跳，复原，帅！